出了没？出了。这是前2天种的菜，3天已经出头了。那要给它掀开吗？掀开，太阳这么大怎么样？那个不掀哈。那个种香菜的，香菜比较晚。下午有大雨就不能掀。对，把它不淋掉了。如果没大雨不要紧，昨天晚上应该掀掉了。哎呀，温度高，菜出的就很快。这个长毛毛的是菜籽饼，我们上的肥，上的菜籽饼。这个出了没？也出了，看到了。这个种的是黄心菜，一窝一窝的。有的还没出呢。这个也出了，这个早就出了，我前天看就出了。前天出就昨天晚上掀了就好了，就今天晒一下都没关系。这2个是黄心菜。哦，这个出的好，这个出的长。盖住了吗？这个要盖到它出芽。出芽就可以了。啊，这个它要包一窝，你不用管它，也不用浇水，它最好种。跟种大蒜一样。对。葱种深，蒜种浅，因为葱要长杆子嘛。这个什么？这也是。多一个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前段时间发现的，我怕再不看可能就真的没了。刚开始的时候是发现这个位置，可能这2天被猫扒拉的。能看到这是什么吗？之前是这样的，从那里面穿到这里。开始的时候以为就这一节，后来才发现，看啊，不要眨眼睛。这里，然后一直往里面去。我看不到头在哪，目测至少有2米。看看我的绣球花，今年的无菌下开得很好。冬天的时候，我给每一棵绣球下面都埋了鱼肠，还会一直开，能开到深秋。这块是前段时间下暴雨，山上留下来的泥沙给冲成这样的。葱出头了，但是草太多，已经看不到葱在哪里。拔了就能看出来了。网购了2个新锅盖，我们之前的这个锅盖子是工人自己做的，就这样。现在时间久，有点想死。那个是塞因为没有那么大的木头，它是拼接起来的，时间久就成这样了。这锅盖是木头的，使用前要先打油给它保养一下。这个就当柴火烧了。这个是晾干都开始了，生油晾干。看这2个锅盖，涂过油和没涂过油的。我们用菜籽油涂的，涂完晾干就可以正常使用了。新的看起来是好看。给鸟笼里面放上繁殖箱。它俩会不会已经在那溜下蛋？哎呀！我搁这个位置就行。好。
这是他们之前的窝，里面还拔了有毛。因为我们养到了发情期，就把繁殖箱给它们装上。这个是摄像头。是不是换换吧？这胖子又跑出来了。喜欢。不要让他孤单，一个人寂寞，营造一点浪漫，多一点陪伴。小朋友的快乐真的很简单，陪他一起来玩。来，哎，小朋友的快乐很简单，很平凡，只要自己喜欢就好啦，很好玩。我开门，开门，来，门开开，来，进去吧。不要让他孤单，一个人寂寞，营造一点浪漫，多一点陪伴。小朋友